预备式。好，在预备式的时候啊，两脚先并齐，目视前方，两臂自然下垂。起势的时候啊，开左脚，与肩同宽，两手侧起45度，手心向后，然后翻掌心向前，两腿微屈，两手合抱于腹前，高度和你肚脐同高，食指相对，两手相距大约10公分左右。好，这是预备式。好，我们再看一下预备式需要注意的要点。第一个，我们在起势的时候，就是把重心呢暗暗的沉到右腿上，然后呢踮起左脚脚跟，轻轻的向外开步。好，开步之后，慢慢的把重心好倒过来。倒过来之后啊，这个时候一定要注意，我们的脚尖是平行向前的啊，不要做成这样外八字或是内扣啊、内八字，这样都不行啊。一定是脚尖是平行向前，这个是注意。然后呢，两手是侧起45度，好，手心是向后，高度呢和你的髋关节是同高，髋关节同高。然后旋转，转掌心向前，两手向前合抱。好，高度啊就找你肚脐的位置，找到肚脐的位置，好，两个手放到这里。食指相对啊，然后脚尖你的手尖呢不要下垂，一定是平行相对。大拇指记得啊不要上翘，哎，把它给放平。好，放到肚脐位置，两腿微屈。好，这个时候一定要注意膝盖啊，膝盖一定不要跪膝。好，膝盖跪膝呢，我们是这样做的啊，就是说我们在下蹲的时候呢，是从身体从上到下下蹲。不要呢，先从这儿往下蹲，哎，你这样呢就容易造成一个跪膝。好，这个呢是预备式啊，需要注意的几点。